I'm so happy to hear that. Okay. And are you coming to my country? Oh, where? Maybe one day in the future. I don't know. Can I ask which country? Oh, which country? Bashi. Bashi? Yes. Oh. Okay, thank you. Bye bye. 七夕晚会，当众多歌手在现场争着谁才是当晚最出彩的 number one 时，周深早已登上了军舰，用一曲《红星闪闪亮》展现了中国军人最硬核的浪漫。别人七夕唱情歌，周深七夕唱红歌，被国家打上时代之声标签的周深，果然出手就是满满的惊喜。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周深上交给国家的15首正能量金曲，深情的嗓音里全都是独属于国人的专属浪漫。首先就是七夕节为75对海军爱侣献上的《红星闪闪亮》，跨界嗓音深情演绎家国情怀，致敬过往，融合浪漫，歌声中红星闪耀，爱情与家国共鸣。红星闪闪亮，叫我去战斗。真的浮光不只是浮光掠影的人间与山河，更是华夏上下5000年历史文化底蕴的碰撞。你的眼眸装满了世界，你的身后有故事成片，此生如梦，愿细数流年，与你同偕。深深的大中国，开嗓就是国泰民安的即视感。我们的大中国呀，那个一个家，永远那个永远那个我要伴随他。怪不得都说周深只要一段时间不见就是有隐藏惊喜了。周深联合国总部现场和平颂，以歌声传递和平与和谐之声，就直接倾注了无数粉丝，悄无声息的就站到了最高的舞台，把国际交流会唱成了自己的小型演唱会，成功把华语乐坛带到了联合国。论这个影响力，妥妥的乐坛第一人。一往生生不息，周深应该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周深他是乌克兰音乐学院的，他受过良好的正统的音乐教育，他的直达声应该能跟歌唱家一样。先给香港回归25周年的《望》，每个字符都夹杂着母亲对远行游子的思念之情。我们总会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里路也望向归途，乘着风向念吹拂，有夜空漂浮，抓一颗流星做礼物，愿你幸福。手中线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日夜夜望向归途。中国国家公园主题曲《最珍贵的你》，青山绿水间，感受山河的壮丽之美，守护共同的家园。山月映绿水，河海润青山，风吹草低牛羊闲，万物皆自然。用清澈
特动人的嗓音演唱者童心媛，在歌声中勾画出一派占尽新征程圆梦美好未来的感人气象。广州无处不飞花，花中最美是南沙，美在彩虹桥，美在万顷沙。中国共产主义青年团成立100周年的《有我》充满力量的歌声，唱出了时代青年信念与理想，新的时代因为有我而精彩。前往皓月星辰，初心不忘，那未来如何登场，有何担当，定是你只能骄傲那种辉煌。好看忘忧，温暖治愈的旋律一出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安静了。我们苍老的时候就回到小时候，采青梅用来酿酒，你不许偷着喝，穿朴素的衣裳，牵着那衣袖，见了小猫名为苍狗。我们睡去的时候像孩子无忧愁，在梦里做个梦，看见你我都老了。中国好人主题曲身边献给平凡生活中的不平凡，愿中国好人的榜样力量熠熠生辉。曾见过璀璨的天空，周深用歌声绘制梦幻星空，为所有航天人歌唱。小繁星璀璨的天空，那份理想依然闪烁在苍穹，历经百年重振山河梦，今日屹立东方的青松。央视公益栏目同名主题曲《等着我》，犹如一颗催泪弹，伤感的旋律被周深哀婉的嗓音展现得淋漓尽致。火里的中国温暖了无数观众的内心，用歌声诉说国泰民安的喜悦，唤起人们对美好生活的向往，真挚的情感融在每一个音符中。所得皆所期，所失亦无碍，所求皆如愿。我将梦你所梦的团圆，愿你所愿的永远，走你所走的长路，只要能爱你啊，我也将献你未知的世界，谢你未歇的诗篇，曾念的月，心中的山河已无恙，英雄可归矣。一起聆听周深的《繁华依旧》。春来又暑往，秋收又冬藏，山海难阻我归乡。来世雪纷扬，归时好晴朗，看繁华依旧。周深作为一个根正苗红的青年歌手，唱这样的歌曲，既有那种老一代人响亮的红歌范，也有那种新一代人的浪漫感，不愧是天生的歌者。